好，斯拉公投案呢，都是以不同意落幕了。那么美猪是可以进口的，在地的养猪农呢，还是对自己的猪肉很有信心哦。身为呢众多养猪户的屏东呢，今天就特别举办了促销活动。屏东县议会门口大排长龙，看不到尽头在哪里。装袋的装袋，找钱的找钱，大家都是为了这个而来。一大包三层肉，肥瘦相间，不论要怎么烹调都可以。而且最重要的是，只要两张小朋友就能把它带回家。他都有贴公告，都没推销啊。国产要支持国产猪肉，他不是来猪。每人限量只能购买一包，但看到国产猪肉，还是要前来力挺支持一下。都是有智慧的，都会去买我们台湾猪肉。不会去买来猪来吃，因为那是自杀的行为。公投反来猪案不通过，但养猪农对自己的猪肉有信心外，更强调消费者也是相当明利。目前在推广的是熟肉的方面有进军日本，等到猪瘟排除以后，我们才可以进军到国外市场。现在透过各种促销把台湾猪推广给更多人，未来也盼有一天能把品质保证的在地猪肉推向国际。华视新闻林婉许富杰周梦汉屏东报道。